大家好，就说一下，诚心诚意，就是一个人呢，如果你有多少诚意，你就会有多少收获，而你如果不诚心诚意的话，别人是知道的。比如说，我有一个朋友，他送我东西的时候呢，他不是说，就是谈话的时候跟我说我有什么什么你要不要，他是拿到你面前，他是从家里然后背着然后走路走过来，拿到你面前给你，然后让你连拒绝的理由都找不到，这个真的就是诚心诚意的。我就是想把我的这一份东西送给你，所以我都很奇怪，为什么这个朋友送我东西的时候，每次好像我都接受了，可是其实我不是那种会收别人东西的人呐。就是如果谁就是在谈话中哈跟我说我有什么你要不要，我绝对不要的。可是这个人呢，他每次都是拿到你的面前，而且他会走很远的路，他东西呢也是不轻的，然后他就送到你面前。比如说我有一个蜡烛，就是这么高的，它是玻璃杯装的，就是一杯蜡烛，然后他就拿到我面前。因为我搬新家嘛，他看我房间的味道呢，就是刚搬进来的时候它不太好，所以呢他就送一个香薰的蜡烛给我，然后他就从山上背下来，他背下来了拿到我面前了，我只好收下他了。这只是其中一个，其实还有好多不同的礼物。所以我想说，你是不是诚心诚意的，别人真的感受到，你真的诚心诚意的话，别人连拒绝的理由都没有。所以今天我跟这个朋友说，我已经看穿你的身份了，你是神仙，他真的是神仙。我要向他学习，加油。